如果你们有一些梦想，苏打绿今天站在这边，我们都可以做到，你们一定也可以。这些话我讲了很多遍，但是我今天还是想要再说一遍，请你一定要相信自己，一定要接受喜欢自己的样子，一定要让自己变成你真心会喜欢的样子。如果你想要做的不是长辈所控制你的样子，不是社会所规定你的样子，请你一定要勇敢地为自己站出来，温柔地推翻这个世界，然后把世界变成我们的。